这玩儿就不能退呀。能退能退能退啊，真能退啊。真能，这个真能退，能退能退团。就是好多都是能说退就退的，咔咔退。他说确实能退。他说他是，他说我是他亲姐。然后他就这样对我。我是你唯一的姐吗？我要听你说我是你唯一的姐。我这么做是对的，你知道我从小怎么对我姐的吗？就是我吃鸡蛋清，她吃鸡蛋黄，我吃咸蛋黄，我姐吃咸蛋清，就我就这么对我姐的，就是好吃的让我吃了。这只有这东西，就是再一个你不敢行，你看我怎么货物含义的。所以我这个就是年纪大也有年纪大的不好，我应该当妹妹是吗？巴拉哥哥，你就当小的老吃香了。巴拉哥哥，你不要当你的姐姐了。当小的老吃香了，你像小的时候，我听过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，我小的时候听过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，我爸妈他们跟我说嘛，说啊，你当哥得有个当哥样。啊，是的，确实是这样的。当小的是好的，当大的未必是好。你怎么样？你自己播着无聊不？你要无聊的话，我给你拉个唱歌局啊，慢慢。现在吗？对，看你想不想玩，你想玩。需不需要刷礼物？我又卡了，怎么办？没卡呀。啊，他们说我卡了，然后你说我没卡，兄弟们。没卡，咱俩不给卡。他们逗你玩呢，没卡。这到底是谁的问题？嗯，我拉一光光。你来日方长，所以别把梦吵醒。哇哦，光光。哥哥，哎，你好，璇璇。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下，就是这个是我认识好多年的朋友了，就他唱歌巨屌。哦，你好，就是、你好。没有没有，他吹牛。嗯。然后那个，然后。没有，是真事儿。然后这个关天意呢，就这个傻了吧唧这个，他也是可可爱，他唱歌，对，我刚听他声音音色有点杨宗纬的那个感觉，特别的。哎，不是，你一会儿听他唱这个，他可老厉害了啊、哦！就是他就这个就你就记着点，这个就他除了脑子不好使以外、都挺好的。对对对，我脑不是，我脑子好使，我唱歌一般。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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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OK， 我再给你找。我先把店主管了，关注有我厉害吗？问问，这得听了才知道呀。他真老厉害了。那肯定没有璇璇厉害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我问的是我那个巴拉哥哥，他问有他厉害没？哦、我说那得听了才知道。嗯。哦。我看看啊，光光，你身边还有那种唱歌好听的朋友吗？就有、哎、可乐，你拉可乐呗。行，我拉可乐。对，因为可乐没开播、今天干啥去了？他没开播。对，因为可以拉一些唱歌的局。对，这么厉害的局吗？那 那我拉一个贼猛的哟，我看一下。可以。贼猛哎，兄弟们！不行，你配，你值得拥有，没事。搞得我有点紧张，才来第一天试播。哎、我不是。我就是了解你唱的什么样，所以说我才敢拉这些唱的好听的给你认识。好的，老大，你第一次夸光光，我没夸他呀，我啥时候夸他了？厉害了，又没开播，哦吼，我这边去吧，我这边没有人了。你又没有朋友了，是不是？一天你说你活着干啥？你收拾你走吧你。没有，连个朋友都没有。我必须拉，等一下，这个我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我好喜欢。Hello, 你介绍一下，变小了。他们都是天花板唱歌，老猛了。让我拉一个老猛的，我说酷酷卷，我说拉李巨星，就拉你进来了。安旭你好，玄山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啊，你居然认识那个字，你好棒哦！我都不认识，玄山。我大专毕业呀。哦，我刚才唱的，我都不认识，没敢叫。那我们、我是懵的，我们玩那个4-3-1哦。好，好的好的。那我发起 PK 了啊。好的。好。好，那我们先闭麦啊。Okay. 啊那我们闭麦吧，我们一会儿见。待会儿见。好。旭哥，你先别闭麦，我问问你啊。这个咋玩的？闭麦怎么玩的呀？就是你把那个，我告诉你，我告诉你全程怎么弄，就你把那个每个人上面那个话筒点了就行，都闭了，然后你就自己唱歌就行。完了一会儿这个 PK 结束了之后，你们家粉丝会告诉你结束了，结束了之后你再给大家打开就行了。
哦，学生兄弟第一次来是吧？对，他今天第一天播。啊，是的，是的，第一天。叫做那岂不是我们都听不到别人唱歌了吗？就不用，就一会儿结束的时候才是唱的。现在只是说白了就是用咱们来话说就是拉票。对对对对对对，现在是拉票是吧？OK 啊，完最后是表演才艺，明白了吗？OK 啊，明白了明白了。好了，好好好，那你闭麦吧，谢谢谢谢。咱们要不先听听？躁动着。好听哎！不行，我也要拉票。现在飞奔而来，兄弟们，我是看不到那个血条的，你们可以看看。哎呀，我来唱一个，已经深夜了，我来唱一首《不爱我》，好不好？谢谢妙言，妙言，谢谢谢谢。没血条吗？他们说有哎。当言语冰冷无法触摸，当眼神游离开始闪躲，谎言一戳即破，尽管说再紧握，放手算不算一种解脱？其实你并不爱我，只是不甘寂寞，所有谎言堆积的爱像泡沫，一句不爱我输掉我的执着，像流星划过当彼此的心事靠听说，这份爱像过期的花朵，心中种满疑惑，不开花不结果，我们的爱是否出了差错？其实你并不爱我，只是不甘寂寞，所有谎言堆积的爱像泡沫，一句不爱我输掉我的执着，像流星划过陨落，背着枷锁在无力挣脱，跌进漩涡，被爱淹没。哦，其实你并不爱我，只是不甘寂寞，所有谎言堆积的爱像泡沫，你并不爱我，我却像飞蛾扑火，明知没结果。我问谁不想听的虚伪，几缕相思痛心病又催泪，因此起唱遍人间卑微。完了，哑了，彻底哑了。你一生要强的去的，醍醐花酒后饮下醉，莫问谁不想听的虚伪，
几缕相思，同情便有催泪，念此情尝遍人间卑微。这歌发完我自己都唱不上去。是吧，你这属于出了录音棚，这就不是我的歌了是吗？对，我有好多歌都出了录音棚之后就再也不唱了。其实我也有好多就这样，这花酒，对，花酒，花酒，没有，因为嗓子，因为我嗓子刚好，但是我都硬唱的，因为我一听唱古风，我就那么一首古风的歌，没招了。到我了，我看一下，哎呀，要不我唱这个？学生小姐姐，你听一下这首歌是什么歌？好的。哇哦哇哦哇哦，谁的鲜花还是什么千年之气都化作乌鸦，梦境里的浪涛下沉寂了多少梦啊，记忆都坍塌被冲刷。紫色的沙漠有黑色的漩涡，多你像一个陷阱，会将无人不破仙人掌下面长出一簇贝壳，而风会变成毒蛇，给云彩触摸触动的季节，会有上队经过马蹄底下去踏着被遗忘的王国。也许你听说这里太阳不落，温柔也把这恶魔会将我们吞没。谁的鲜花还是谁的千年千曲都化作涂鸦，梦境里的浪涛上升起了多少梦啊，记忆都坍塌被冲刷。送给四个直播间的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谁的歌吗？没错，咱们玄桑小姐姐的歌。哇塞，这首歌男生唱很高很高的，这太棒了。我跟蒋学长，就是你看，就是你看巨星哥，你是不是应该跟关天一不是第一次连麦吧？不是，他见到咱们两个是不是从来没这么兴奋过？啊？怎么？是吧？不是，怎么可能呢？这不是什么意思？对，我就是兴奋，怎么了？我感觉那个巨星哥他可能比较老实。没有还是你想干嘛？你说不是闷骚吗？我啥也不干，我就是看，我就是看穿了，看穿了他不要脸的这个。哎呀，真的是。为了那个，你知道我们直播间的人都在说什么？他们说，啊、谢谢他说直接压力给到玄商，然后就是自己给自己挖一个坑。哎呀，你是古风第一人，你有啥给自己挖坑的？对，你古风 MVP。没有没有没有。然后那他们不认识你，我还不认识你吗？行吧，那谦虚了。
就是感觉有点，就怎么说呢，因为我们直播间的人他们比较喜欢听古风，然后他们一直在抠古风，然后大家就是可以多关注一下我们这个麦上、嗯、麦上的四位主播，然后多听我们来唱歌。 对， 对对对 对， 对互相关注一下。对，是的，谢谢大家，谢谢版本。对，王天一这么兴奋，一会儿记得刷牙啊。嗯，那我给大家带来一首《君临天下》吧。哇，好吗？君临天下。那我开始了啊。嗯，来吧。十年像是一场噩梦，我一直等待着醒来的那一天。我归来时，城若阻我便拆了那城；关若拦我便宰了那关。铁蹄下，翻手覆雨莫黄沙，白衣轻裳写了风流话。烈火葬过毒，故里青山两相顾，十年大梦爱恨破浮屠。弦上剑裂北风，旌旗数名，于是一抹作战，此时烽火战过真心城。三世清风失了多少不归人，王爷不渡汉唐，据我将一功学成，换来生命加身，君临天下城。我昔时笔，千军捉我战士计，江山社稷兴亡引我起。杀死扶汉翁，一掷折扇多少恨，有真难可两人四处分。陌上烟送归鸿，信封献征程，于是一抹作战，此时烽火战过真心城。三世清风失了多少不归人，王爷不渡汉唐，据我将一功学成，换来生命加身，君临天下城。于是一抹作尘，此时烽火战过真心城。三世清风失了多少不归人，王爷不渡汉唐，据我将一功学成，换来生命加身，君临天下城。于是一抹作尘，此时烽火战过真心城。三世清风失了多少不归人，王爷不渡汉唐，据我将一功学成，换来生命加身，君临天下城。啦啦啦啦版的《君临天下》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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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歌女生唱可能会好好唱一点啊、嗯，很飒，非常飒，老一批的就是扛打，是那个音频怪物的歌不是？谢谢。